我叫陈烨，砸了1200万回乡建国，只想带乡亲们脱贫。可我的一腔热血，喂出了一群吃人的白眼狼。他们砸我的车，抢我的果子，甚至逼我交出果园的产权。既然他们口口声声说这大山里的财富是属于姚安村的，那我就成全他们。我把山头转给了镇上开黑矿的赵老大，现在他们终于可以如愿以偿地亲自挖掘这座大山的财富。小叶，表叔真的知道错了，求你把山头买回去吧，这根本不是人待的地方啊！陈老板，我们再也不敢要果园的分红了，放我们出去吧！买回去，表叔。当初是你们非要把果园抢走，说大山里的钱必须全村赚。现在赵老板在教你们怎么脚踏实地赚大山的钱，你们怎么反倒嫌累了？快点，还想偷懒？陈总，第一批极品翠桃装车完毕，预售款已经打过来了。只要这5大车冷链货顺利发往省城，咱们这第一炮就打响了。辛苦了，老李。姚安村太穷了，我建这果园，给乡亲们开着1个月1万的保底高薪，还包吃包住。平时他们干干挺挺，我也从没扣过1分钱，就是想带大家一起脱贫致富。走，今天顺利发完货，给村里来帮忙的果农发大红包。乡亲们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冷链车马上要上高速，误了时辰，果子就全毁了，赶紧把路让开！哟，陈老板急了，果子毁不毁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今天来是找你算账的。算什么账？你们每天在果园里打牌睡大觉，一天干不到4个小时的活，我照样给你们开1个月1万的高薪，逢年过节米面粮油大红包，哪样少过你们的？我呸！1万块钱就想把我们当叫花子打发了？你这一大卡车极品桃子就能卖几十万，凭什么大头全进你一个人的口袋，只给我们发这点碎银子？我这山头是老祖宗留给我们姚安村的，陈烨，你背着我们建果园，用我们村的地挣全村人的钱，你想拉走吃独食，门都没有！明天必须把卖果子的钱分平分。小爷啊，大伙穷怕了，看着你一个人挣大钱，心里不平衡。这样吧，你签个字，把果园划到我儿子大力名下，以后利润全村平分，这事儿表叔就替你平了。我花1200万建的果园，你们现在要明抢，做梦！不给！行，果园是你的，但这出村的土路是我们姚安村的。从今天起，进1辆车，交2万过路费，出1辆再交2万，不交钱，今天这5车桃子就给我烂在村里！乡亲们，给我死死堵住！陈烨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是1辆车交4万块钱的过路费，还是老老实实把果园过户给我儿子？你们太贪婪了，果园是我合法承包的，1辆车4万的过路费我1分不会给，马上让开，违约的后果你们承担不起。承担不起，这满山的桃子都是喝我们姚安村的水长大的，你不交钱，乡亲们，咱们自己拿回咱们的分红，拿！干什么？这是抢劫！住手！你兔崽子，叫你狂！陈烨，这就当做是你表叔我给你的教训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报警了，看警察能不能治得了你们！
啊！你们可要为老百姓做主啊！这个黑心老板占了老祖宗的山头，欠了全村人的分红不给，还要打我们啊！警察同志，这是监控，他们无故堵门，打砸我的冷链车，这批果子价值上百万，我要求他们照价赔偿。陈先生，视频看到了，东西是他们抢的，但带头的是70、80岁的老人，而且他们咬定是集体土地纠纷，拿果子抵扣分红。没有严重肢体冲突，警方不能直接抓人。这是民事纠纷，你们先协商，协商不成去法院起诉。起诉啊！你去告我啊！我们姚安村的人烂命一条。要钱没有，这上百万的官司你打个1年半载，看你这果园还开不开得下去？你少说2句，带着你们村的人马上让开通道，再闹事儿妨碍公共秩序，全都带走。怎么着，小叶？警察也管不了我们吧？识相的，马上把果园交出来，不然这事儿没完。行，既然乡亲们觉得我管理的不好，我认栽。光认栽就行了？公章呢？1000多万的果园过户，我总得回市里走流程，给我2天时间。这2天你们替我把果园看护好。算你小子识相！张律师，刚才的监控全同步给你了，立刻起诉姚安村所有参与打砸的村民，120万的损失，绝不接受调解，马上申请诉前财产保全，冻结他们名下所有的房子和账户。明白，陈总。老张。我那1000亩的果园马上挂出去，只要快，价格比市场价低20%也可以。20%？陈总，您这损失也太大了。花点钱买不。陈总，就算您想花钱买清静，这200多万的折损也太大了。行，全款优先，手续加急，我都记下了。那买家方面，您有什么具体偏好吗？我好给您精准筛选。我不希望接盘的买家是一个讲究和气生财的传统商人。姚安村的情况你清楚，村民对果园有着非常强烈的主人翁意识，对个人待遇要求极高。新老板如果脸皮薄，或者太在乎企业的对外声誉，很容易被他们裹挟退让。我希望买家是一位绝对的规则至上者，只看重报表和效益，不受任何乡土人情的牵绊，最好有极强的法务团队。我希望他能给村民们带去真正现代化甚至军事化的企业管理体验。哦，陈总，我明白了，您的意思是找那种规章制度严如铁板，把用工成本卡到极限，作风绝对狼性的老板，对吧？您放心，这方面我手里有资源，尽快安排。陈爷，明天带公章来的时候，记得把这几个月的伙食费给大伙再补点钱。一天到晚就给我们吃什么4菜1汤，混都混上。就是给我们一天干4个小时的苦力，把我们当牲口使唤。退群？不，我要留在这个群里，好好看着你们是怎么亲手把自己的脖子套进资本家的绞刑架里的。谢谢陈总，航拍我看得很清楚，地是好地，但我看着员工花名册上山上住着几十号本地村民。李总，本地村民怎么了？和气生财嘛。这么多本地大爷大妈，到时候我估计得给村委包个大红包，给村民再涨点底薪。平时多哄着点，这事儿也就平了。李总，您是个厚道人，但这片地不太适合您的管理风格，辛苦您跑一趟。
行，李总慢走啊。陈总，李总出价可不低啊，而且他愿意全盘接受这些村民。他心太软，花钱消灾的做派，喂不饱那群白眼狼，只会让他们变本加厉。我要的是一把能毫不留情切断毒瘤的快刀。陈总，300万全款，我今天就可以打进你的对公账户，但这员工名册和待遇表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赵总觉得哪里有问题？1万底薪，每天工作4小时，不仅包吃包住，还给配了进口床垫和空调。陈总，你这不是在开公司，你是在做扶贫慈善。他们是本地村民，宗族观念强，这是他们目前要求的待遇标准。既然陈总今天找了我，那我就打开天窗说亮话。这片地我要了，但这些人我绝对不可能给这种神仙待遇。赵总的意思是跟陈总同步一下我们公司的用人规矩。第一，为优化用工成本，全员转为第三方瓤物上产，本公司不承担无洗衣金。第二，底薪制取消，严格按当地法定最低时薪8元执行。第三，实行日产量考核 KPI， 每天14小时工作制，未达标者依法扣除当月绩效。至于住宿和食堂，公司可以提供，但属于有偿服务，每月2500，直接从工资里抵扣。陈总，我听说山上这几十号人都是你的同乡，如果我接手，我的法务团队会用合法的手段把他们骨头里的骨髓都榨干净。这套规矩下，他们绝对受不了。要是你觉得面子上过不去，咱们这合同就算了。赵总多虑了，我是一个商人，现在只谈资产转让，只要合同签了，这片产业连同里面的员工全权归你处置。甚至我很期待赵总能给他们上一堂生动的职场教育课。陈总果然是个痛快人，这块地我接了。哎呦，这城里人买的床就是软和。大发，等明天陈烨那软骨头把果园彻底交出来，咱们每家再配个保姆。就是，等咱们接手了，咱们全村就在这吹空调斗地主。明天早上9点，他陈烨要是敢晚1分钟送公章，咱们就把他这休息室的电器全搬回家当利息。对，让他知道咱们姚安村的厉害。爸，对不起，您临走前抓着我的手，让我带着乡亲们过上好日子。但我现在才明白，穷病好治，贪病没法医。我的恩情填不满他们吃人的胃口。好好享受资本给你们上的第一课。大发，我看陈烨那小子今天是没脸见咱们了。等会儿拿到章，咱们直接去市里下馆子庆祝。那肯定的，以后这满山的桃子就是咱们的摇钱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大白天的锁什么门？陈烨那小坏蛋呢？哼，垂死挣扎，以为弄把破锁就能把咱们拦在外面。大力，回去拿大铁钳，把它给我剪了。爸，你看那里贴了东西，肯定是陈烨那怂包不敢见咱们，偷偷把转让合同贴在这儿了。快，大力你识字多，快给大家念念，是不是写了每个月给咱们发2万块钱？关于果园外包劳务及新潮调整的试行通告。哎呦，陈烨这小子憋了一晚上，知道弄正规合同来讨好咱们了。大力，快念念，我可把话放这儿，别以为随便涨个700-800的就能敷衍咱们。今天这底薪要是不翻个倍，大伙儿照样不答应。1. 即日起取消所有员工底薪及五险一金福利，全体转为按件计酬的临时劳务。2. 基础时薪按法定最低标准8元每小时计算。啥？8块钱？3. 实行每天14小时强固定额 KPI， 未达标者依法扣除当日全部工资。4. 取消免费食宿，员工宿舍床位费每月1500元，食堂餐费每月1000元，直接从当月工资中抵扣。8块钱1小时，干14个小时还要倒贴单2500，这连买狗粮都不够，他陈烨疯了吗？
放屁！他陈烨真以为找个破打印店印2张废纸就能在咱们地盘上翻了天了？爸，我看他就是死鸭子嘴硬，昨天被我们逼急了，今天连面都不敢露，故意挂把大锁，贴张假通告，想拿这招吓唬我们，逼我们知难而退。呸！躲在城里装神弄鬼，这果园长在咱们姚安村的地皮上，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。就是，走，咱们把门砸开，直接进去，把冷库里的东西翻了。砸了个国门，进去把冷库翻了。慢着，砸门砸坏了算谁的？陈烨昨天拿手机录像，就等着咱们犯法呢。既然他想玩城里人权法律，咱们就陪他玩。大力，你带几个大爷大妈去镇劳动局哭，说陈烨恶意拖欠农民工工资，非法吞并村集体财产，让公家来收拾他。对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剩下的跟我回村委，我今天就用大喇叭念，全村按手印，出个强制收回果园的村委决议。我看他拿什么跟红头文件斗。同志，你们必须管管陈烨，他把我们底薪降到8块钱，还拿大铁链子锁门，你们赶紧带人去抓他。抓谁？系统里查了，你们全村没一个人跟果园签过正式的劳动合同。我们本地人干活要什么合同？没有合同，在法律上就是临时劳务。公司按当地最低时薪8块钱给你们结算，完全合法合规。嫌低，你们可以不干。那他凭什么锁门？那是咱们姚安村的地。土地承包权白纸黑字，人家在自己的经营场所锁门，合理合法。而且公司法务今天一早就在派出所报备了，谁敢强行检索、破坏生产，直接按寻衅滋事拘留。呸！陈烨这个缩头乌龟，这是跑到城里找了专门钻空子的黑律师对付咱们啊！爸，现在公家说他合法，咱们要是硬砸门真被抓怎么办？他以为拿几张法律条文就能吓住咱们，正门进不去，咱们从后山翻进去。后山能进啊，翻进去不行了，这倒是个法子。他陈烨不是通告上说要收住作费吗？咱们全村人直接搬进宿舍大楼，睡他的席梦思，白用他的水电，咱们死赖着不走，看他那些律师能拿咱们怎么样？果园刚建的时候，是谁帮你除的草？是我们。现在果园赚钱了，你过河拆桥。就是以前陈烨求着我们干活，每天早上还得亲自把热乎的肉包子端到宿舍楼下，我们一天就干4个小时，他还得给我们发1万块钱底薪，过节还得送中华烟。现在呢，长本事了，敢雇人扔我们的东西。我们只按规章办事，非缴费者无权使用公司宿舍，请各位立刻退到警戒线外。我就在这住了1年，这栋楼就是我的。他陈烨1年赚上千万，分给咱们北家100万，怎么了？那是咱们老祖宗留下的地契保佑他，他1个月才给咱们1万块钱，4菜1汤连个海参都没有，糊弄叫花子呢。他就是个吸血鬼。对，他赚那么多钱，凭什么不给咱们买车买房？咱们可是他的长辈。乡亲们，把路堵死！今天不把底薪涨到1万5，再补发5万块钱的精神损失费，这车一步也别想挪。报告，宿舍区遭遇非法阻挠，人员采取卧倒方式封锁道路，现场已全部高清录像取证，请求法务团队及高管入场清理。行，赶紧把陈烨那小王八蛋叫来，告诉他，今天他就算跪下磕头，这事儿也没完。大发，陈烨那小子怎么还不来？这都几点了？以前咱们只要一闹，他5分钟就得跑过来给咱们端茶倒水。他比咱们急，我敢打赌，他现在肯定躲在哪个角落里急得直冒汗。
正准备提着现金来求咱们呢。爸说的对，等会儿陈烨来了，谁都不准给他好脸。先让他把咱们扔出来的东西一样一样洗干净，搬回2楼。收到，车队已抵达大门。你看，大发呢，来豪车了，肯定是陈烨那小子顶不住了。我就说嘛，离开咱们姚安村，他那果园就是个屁。这是特意租了3辆奔驰来给咱们赔罪，冲陈面来了。都给我端着点儿！一会儿这小子下车，直接让他拿合同和现金出来说话。你们谁呀？陈烨呢？找几个穿西装的来糊弄我们。陈烨，别躲着当缩头乌龟！请问哪位是陈大发村长？我们是集团派来，专门解决待遇问题和清算账面。陈烨这小子现在知道要脸了，特意找了人过来帮忙擦屁股，自己倒藏起来不敢出来了。现在才让人出来露面，我们都搁这太阳底下晒得热死了，这不给点补偿说不过去吧？绝不能便宜了他，绝不能便宜了。算你陈烨识相，我告诉你，不仅要补底薪，今儿个太阳这么大，乡亲们站这都2小时了，必须再加10万高温补贴，不然都说不过去。陈烨那缩头乌龟呢，还不出来给我们磕头认错？我看这几辆车都不错，可以给咱大力拿去娶媳妇儿用。我就是陈大发，是这儿姚安村的村长。你也看到了，乡亲们现在意见很大啊，有什么事儿就快点说。陈村长，既然你们是村集体所有制，只要您作为法人代表签个字，并扣上村委的公章，我们马上按规矩办事。哼，就陈岩这个兔崽子，还要早这么懂事儿，后边哪来的那么多麻烦事儿？看把大家累的，也得亏是自己人，要是别人，哪有那么多废话跟他讲？陈村长，只要您在这里签个字，我们马上按规矩办事。签就签。咱也不是这么不讲理的人，这签了字儿，把钱给我们了，以后还是好乡亲们。你看啊，咱这么多人，不给点辛苦费过意不去吧？陈烨那么有钱，该分给乡亲们就得分啊。是啊是啊，大家伙儿都等着呢。陈大发先生，感谢您的签字确认。这份资产损坏及非法阻碍生产索赔清单现在已生效。你这话是啥意思？什么索赔玩意儿？你说清楚！在昨日因你们打砸冷链车及翠桃，造成直接经济损失125万，今日又非法聚众堵门，导致果园停工3小时，造成违约金及运营损失40万，总共需要赔偿165万元。啥意思？165万你咋不抢啊？我们在自己村里讨说法，凭啥要赔钱啊？放屁！我们砸啥了？那桃子本来就有我们的一份儿，当初种树我水挑的肩膀都疼，现在倒好意思让我赔钱了，要赔也是他赔我们工钱。陈烨，乡亲们的钱你都要，你良心是不是被狗吃了？就是，陈烨你滚出来！够了，跟这帮人还讲啥道理？就跟那陈烨是一伙的，咱直接上！
你们这样是要天打雷！陈烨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怎么能要自己人的钱呢？陈烨，赶紧的滚出来跟我们说清楚！你赚那么多钱分我们一点咋了？有必要这么小心眼吗？都安静！你们现在这样子，我们这儿都录下来。根据我国刑法及治安管理处罚法，你们现在已经涉嫌寻衅滋事、敲诈勒索。我劝你们别再闹了。你们这么坑我们的钱，还不让人说了？信不信我报警抓你们？报警？那你报啊，正好省了我们移交司法的步骤。顺便通知各位，鉴于你们无力偿还高达165万的赔款，我们的法务团队已经向法院申请了强制执行。也就是说，你们村里名下的宅基地、农田，甚至拖拉机，从这一秒开始，全部冻结。冻结啥意思？我家东西自己也用不了了。凭啥冻结我们东西？好啊，陈烨，你好得很！你刚弄果园的时候，大家都尽心尽力帮你，你现在倒是翻脸不认人了，居然还找外人欺负我们，到底有没有把我们当自家人？陈烨，滚出来，出来说清楚！你这人算老几啊？说是不是陈烨派来的？赶紧让他出来！他要不说清楚，我就一直闹。都嚷嚷什么？安静！这块地陈烨已经卖给我了，白纸黑字，合法合规的。现在你们都得听我的。这份索赔清单上附带了每日5%的滞纳金违约条款，要么立刻凑齐165万给我结清。要么就等着利滚利，连你们孙子辈儿都得给我打工还债。不可能！陈烨多宝贝这块地，我们能不知道？他不可能卖掉！你别在这骗人！要没了我们和这果园，他啥都干不成。别想吓唬我们！就是不想给我们钱。对啊，就是不给钱，吓唬谁啊？凭什么赔钱？就是陈烨这小王八蛋，请你们来这演戏给我们看的吧？还想让我们赔钱？不可能，这都是他活该。怎么不把钱？怎么不说话了？没理了是吧？阵仗搞这么大，还不是陈烨这小王八蛋演给我们看的？我说，你倒不如把陈烨喊出来，好好的给我们磕头道歉。说不定大伙儿一开心，我们就原谅他了呢。这陈烨咋还不出来？不会真把地卖了吧？谁知道呢？可能是真怂了，不敢出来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之前咱们一闹，他不上赶着来哄咱们吗？看清楚了吗？陈烨已经把地卖给我，这合同具有法律效应，合法合规。我看谁还敢在这闹事儿！大力，你快来看看这玩意儿真的假的！确实是转让合同，陈烨真把地卖了。地真卖了，完了，全完了！这老板一看就不好惹啊！村长，快想想办法呀！这么多钱咱哪赔得起呀？你快拿个主意啊！这块地是姚安村的地，就算陈烨签了字，也得我们全村同意。我们不同意卖，
这地我们也要收回来。对，这是我们的，谁也拿不走。陈村长，你们这个手印儿仅代表着个人或群众意愿，没有任何法律效力。我们赵总买下这块地是合法合规的，走法律程序的。如果你们再不配合，我们将会依法处置。我们错了，我们真没钱呀！求求您高抬贵手放过我们吧！老板，是我们有眼无珠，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我们这次吧！我给过你们选择，从明天开始，用你们的力气慢慢还。我的黑砂石矿场每天工作14小时，时薪8块，不包食宿，没有底薪，更没有五险一金。这是自愿劳务抵债协议，签了它，你们在矿场的每一辫子，都是为了你们的债务在赎罪。达不到每日开采量，倒扣工钱；不签，那就全都进去蹲局子。14个钟头，挖矿那是人干的吗？那是折寿的活啊！这干到死也还不清啊！我还没娶媳妇呢。这谁能干？陈爷那杀千刀的，这是把我们往死里坑！我不干，死也不干！这不是人能干的。陈爷当初请我们看果园，好歹一天干4小时就有1万底薪，还给住有空调的宿舍。你这价就是纯欺负人。老板，这工钱实在太低了，得还到哪年哪月？您看能不能再商量商量？对，你必须按陈爷给我们的待遇来，不然我们就不干。对，不干。看来你们还是搞不清楚状况，我可不是陈烨那种善人，你们不干也得干。这回来抢的吧？看来陈总说的对，你们确实需要好好上一堂职场课。如果不交钱，我会让你们在我的黑砂石矿场里用每天8块钱的时薪干到死为止。我干！很好，明天早上6点，矿场门口。迟到扣半天工钱，完不成定额倒扣。赵总，姚岸村资产已全部清查查封完毕。都怪陈烨，他至于做的这么绝吗？简直就是喂不熟的白眼狼！对，都怪他，整天说带我们致富，结果呢，连个果园子都舍不得分。他那破果园，要不是用咱们村的地，能用上咱们村的水，能搞得起来？呸！急了咱们，他陈烨算个屁！现在倒好，反手就把咱们卖了。现在说这些还有啥用？我好说歹说，让他把果园分出来，给大家一起赚钱，乡里乡亲的，讲的是情分。结果你们也看到，这小子连我这个表叔的话也不听，把老祖宗有福同享的道理都喂狗吃了。就怪咱当初瞎了眼，没看出他是这么个冷血无情的人。行了，时间不早了，大家先都散了吧。
喂，陈总，你这会儿有空吗？我订了个清静的茶室，想请你过来坐坐，咱们当面喝杯茶。陈总来了，坐。陈总，姚安村的资产我已查封，追回的120万赔款，我已经打到你的账户上了。已经到账了，多谢赵总费心。我知道，若非赵总帮忙，这笔钱我很难追回。我是个纯粹的商人，做事都讲究利益交换。刚好我也需要廉价的劳动力，这次帮你追回赔款，就当交个朋友了。我明白赵总的意思，这个人情我记下了。若赵总日后有需要帮助的地方，可以联系我。我先告辞了。喂，陈烨，陈总工，你电话可算打通了。陈总工，怎么一直打不通你电话？算了，先说要事。国家级土壤改良项目批下来了，当时技术路线和初步方案都是你主笔的，这边要求你回省里来主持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已经退出了，现在只想找个干净的地方，重新做点小规模种植。陈总工，姚安村果园底下留下的那套第一代实验数据是不完整的，如果没有你亲自调配的2代中和剂，起码3个月后，那边的土壤就会发生不可逆的严重钙化，会变成毒地的呀！那就留给贪心的人去享受吧。饶命啊！我好好干，放过我，放过我！快起来，接着干，别想着偷懒儿。谁要是手脚慢了，老子抽死他！你们2个没吃饭啊？这么慢！哥，大哥，别生气，我们好好干，我们这就好好干，别动怒。我让你停了吗？做好自己的事儿。饶命！建工大哥饶命！我干，我这就干！别打了，再打就要没命了。我还有个老娘要养啊！
他们这是要带我们去哪儿？不清楚，待会儿看看。若是有危险，咱们就跑。快点跟上，王老板等着你们呢。陈村长，是，老板喊我们来是……别紧张，我虽是个生意人，但也讲乡里情分。看你们在赵总那儿受罪，我实在于心不忍啊。所以我出了点钱，把你俩保释出来。救了！不过，王老板，您救了我们，有什么需要我们做的，请尽管说。我要你们做的事情很简单。听说陈岩走之前，在村委办公室那儿留下了一份技术数据，我要你们帮我把那个偷出来。只要你们把那个偷出来，我就帮你们全村还债，并且重开你们果园。毕竟，你们欠的钱对我来说小菜一碟。想必你也不想你们全村人受苦吧？只要能把姚安村的乡亲们救出来，这个什么数据，我们一定会帮你搞到。我手控制不住抖啊！嘘，虽然没人，但不期有人会听到动静跑过来。坏了，这还挂着锁，不知道咋办了。看我的！爸，你看，是陈烨的名字。只要把这个给王老板，咱们就不用再去那破矿场上受苦了，还可以重建果园。王老板真是个活菩萨啊！快起来，把东西收好，回去给王老板交差。陈老板，这地势既薄了点儿，早年乡亲们想种点什么也没成，您真要租？这片地差是差了点，但便宜、干净，没那么多扯不清的陈年旧账和人情的网。这边的村民穷，但只有穷才会没有歪脑筋，而我要的是忠诚的人。就按我们谈的，租金1年1付，按市场价。今天签了合同，钱会立刻到村里的账上。村长，我需要助人整地，工资1个月4000，按月结算，绝不拖欠。丑话说在前头，工作不包吃，没有4菜1汤，只有最基础的劳保用品。不包吃怕啥？有4000块拿，干啥苦力我都愿意。麻烦村长帮我找找愿意干的，晚点到我这里报名。我们是来报名的。进来吧。明天早上6点准时到地方集合。知道了。陈老板，您来了，我们想着早点来弄一下，您后面好安排。是啊，陈老板，
这块地荒太久，草长太深，不早点弄干净，怕耽误您后面育苗。辛苦了。陈老板，您看今天乡亲们做很好，明天我们还这个点来，绝不耽误事儿。那边的草我觉得还没清干净，我明天早点来除，可不能让草抢了苗的肥。我原以为经历了姚安村的那些人已经看透了所谓的乡情，没想到在这儿，只是给了他们一个工作，就得到他们笨拙的诚信和感恩。陈老板早。不好，新孕育的幼苗还没建立排水系统，这场雨一下恐怕糟了。快把这边的水引出去，绝不能让陈老板的苗子被淹了！大家加把劲儿！我本以为下暴雨他们应该会去修理自家的屋顶，没想到……顶住！绝不能让棚子塌了！快点舀，水淹过根子就完了。陈老板，来搭把手，那边快倒了！拿石头来，压住四角，别被吹走了。陈老板，赶紧趁热喝口吧。趁热喝，驱寒。给垫垫肚子，家里没啥好东西，别嫌弃啊。夏洼村很穷，平常都不舍得吃白面馒头，就这样给了我这个经常板着脸按规矩办事的老板。这不是为了讨好我，只是关心我别受寒了。姚安村给我上了关于贪婪和残酷的一课，而我最不期盼的夏洼村却用最朴素的行为告诉我，人与人之间还是有正常的尊重和善意。这一次我不仅要为了我的事业，更要为了夏洼村的村民们。王老板，您看这数据，绝对错不了。好，有了这些数据，
陈烨算个屁！我已经包下了大片土地，马上根据陈烨的数据找人去制作营养液，给我疯狂的催熟果树。这次老子要彻底垄断市场。陈老板，早啊！陈老板来了。大家停一下，今天主要办3件事儿。大福叔，你带几个手脚麻利的，按图纸把排水沟挖好。秀梅婶儿，你负责去检查一遍遮阴网，看看哪儿松了，要不要再加固。剩下的人继续精细令地，准备蚁栽第2批苗，开工。大福叔，这土还不够紧实，还得再往下挖点。好嘞。大家歇会儿，吃饭了。哟，瞧瞧这谁呀？这不是我们姚安村的白眼狼吗？陈大老板，怎么沦落到吃这种东西了？真是越来越接地气了啊！身价1000万的老板现在就吃这个，哎呦，笑死个人！看看我们跟着王老板哟，有肉吃。看看你现在这邋遢样，跟泥腿子一样，浑身都脏兮兮的。哎呀，我们现在跟着王老板啊，就要发大财喽！你后悔都来不及了。一早就知道他们是这种货色，狗嘴里吐不出象牙。陈烨，你就别死撑了。王老板说了，只要果园成了，分红钱少不了我们的。而你就在这下吴村，跟你这些泥腿子兄弟一辈子啃窝窝头去吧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把你那满嘴喷粪的嘴给我闭上！陈老板吃啥喝啥用你管？这饭菜顶饿康饱，跟你有啥关系？你挑出啥位置？还发财？我呸！看你俩这样，像被卖了还给人数钱。这些泥腿子懂个屁！你们跟着陈烨这家伙就是发不了财。你们姚安村的烂事儿，当我们夏洼村不知道？当初怎么逼陈老板的，怎么毁人家果园的，现在还好意思出来显摆？滚回你们那儿去！别脏了我们夏洼村的地！再敢来对陈老板不敬，看我不打断你们的狗腿！你们这群穷鬼，别不识好歹，滚！陈老板，别往心里去，跟那种人不值当。谢谢大家。大家接着干活。陈老弟，看看咱这阵仗，就咱们这果子，别看没全熟，就这品相、这规模，放眼整个县城也是头一份儿。明天采摘节一开门，绝对人山人海，到时候咱可就赚发了。那肯定的，王老板，咱这果子一看就是高级货，我就知道跟着王老板您干，肯定能赚大钱。奇了怪了，这土怎么这么硬，跟踩在水泥板上一样？怎么回事？昨天明明还好好的。
妈呀，见鬼了！来人啊！出事了！快来人啊！果园出大事！完了，全完了！怎么会这样？完了，我的技术，我的投资。数据，陈燕的数据，是不是你们投错了？是不是假的？数据，王老板，我们都是按您说的，加量催熟。毁了我的钱，全毁了。去把王老板喊出来。王老板，我们李总在外面等你。王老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就是你和我说稳赚不赔的项目？李总，这是意外，这是技术失误，我正在找专家。我今天来不是听你扯皮的。本金加上约定的利息，什么时候能？看来你是拿不出钱了，联系律师准备材料，申请财产保全和诉讼吧。他名下所有能查封的东西，一样也别落下。专家来了，他一定有办法救活咱们的地。孙教授，您可算来了，您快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之前树都好好的，这么突然就全枯了。仪器。这块地的 pH 值低得离谱，土壤已经严重酸化，电导率数值是直接爆表，这意味着地里的盐分和有害离子浓度极高。王老板，你们到底往地里用了什么鬼东西？就是从别处弄来的，说是先进的土壤改良配方。陈也真是害死人了，弄的什么破烂配方，把咱们地都毁了。陈烨，你们刚才说的可是省农科院特批的那位陈总工？你们怎么会弄到它的核心配方？孙教授，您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听说这是陈总工的独家核心专利，最关键的是后面所需的中和剂。那中和剂的配方和制制工艺极其复杂，是陈总工团队的最高机密。没有那个中和剂，这片土地就会彻底板结，有毒酸化，几乎无法自然恢复。孙教授，
还有救吗？你一定要救救我的弟啊！恐怕你得去找陈总工本人，只有他手里有中和剂，才能救这块地。王老板，你用这技术未经陈总工授权吧？这可能涉及到严重的技术侵权和商业秘密窃取，你好自为之吧。我们走。我现在破产、负债、土地毁了，唯一能救我的，居然是陈烨，他居然农业科技界的大佬！啊！我去求求他，把地治好，我就还有救！走，去下湾村。活了大半辈子，从没见过长得这么水灵的果子，咱们今年算是彻底翻身了。可不嘛，你看隔壁姚安村的果树，跟咱们的一比就是烧火棍，这全靠陈老板啊！绝了，真是绝了！各位，这就是我们省农科院特聘的专家陈烨陈总工。陈总工，你这果子这品相，院里的检测报告昨天刚出来，各项营养指标远超预期，可以说是目前国内最顶尖的品质。陈总工，久仰大名，我是做高端水果出口的，您这品质简直完美，这在海外绝对能卖出天价。陈总工，总工，我们公司希望能建立长期独家合作，价格随您开，无论多少我们全包了。陈总工，优先考虑我们，预付款我现在就让人打过去。天哪，省城的大老板都来求着咱们陈烨合作。陈烨，陈总工，我错了，我彻底破产了，求求你救救我，给我条活路吧！陈总工，求求你救救我！我不是人，我不该偷你的技术，我求你救救我吧！专家说了，只有你手中的中和剂才可以救我的地。我求你了，大发慈悲吧！那块地是我全部的身家呀，你让我做牛做马都可以啊！王老板，我的中和剂是我和我的团队经过无数个失败才调和出来的，我没办法用去拯救你急于求成而造成灾难的地。大家，我们再去看看那边的果实吧，是我们村民刚摘的，很新鲜。好，陈总工，请。陈总工真是年轻有为，这技术简直是神技啊！陈总是咱们的福星。错了，都错了。原来我们当初赶走的不是什么软弱的老板，而是能掌握全省农业脉的神。如果当初没有赶走他，那么现在获得这些的就是我们姚安村。你偷了陈总工的技术，这是犯法，而且你还破坏了生态环境，简直不可原谅。我这边会报警。你好，你因涉嫌重大商业机密以及使用未碾验证的农业技术，导致大面积破坏生态环境，现在依法对你进行传唤，请你配合。完了，全完了，我的钱，我的地。陈总工的技术成果和知识产权必须得到最有力的保护。爸，怎么办？王老板被抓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陈大发、陈大力，关于你们涉嫌参与倒卖未公开涉密农业技术数据，并造成特别严重后果一案，经补充侦查和评估，现决定取消你们的保释。取消保释？为什么啊，警察同志？
我们就是拿了个文件，我们什么也不懂啊，这都是王老板指使的。经过核实，那份技术档案包含大量未公开的核心实验数据、保密配方，以及具有重大商业价值和生态风险的关键参数，属于法律保护的商业秘密。你们的行为导致了该技术被恶意使用，造成近100亩土地永久性损毁的恶性后果，经济损失特别巨大，社会影响极其恶劣。至于雇你们偷窃的王老板，已经依法处置了。那王老板答应我们说帮我们还的债。经查实，王老板名下资产已被全面冻结，向你们承诺的贷台债务已失效，且因违法行为导致你们原债务并未清偿，反而产生了诉讼、罚金等新增费用。经核算，你们每人名下需承担的债务数额较之前已大幅增加，同时你们还将面临刑事责任的追究。听说了吗？这俩人偷东西毁了上百亩地，要被判刑了。可不是嘛！听说债不但没还上，罚款一加，道歉的钱翻了倍。老天爷呀，这可怎么活呀？天杀的！我们姚安村怎么会有你们这两个造孽的东西呀？打听清楚了，王老板真被抓了。完了，全完了，这下真的一点活路都没有了。地没了，钱没了，现在连王老板也被抓了。我们欠的那些债，是不是要在矿场里干一辈子才行？都怪你俩！如果你们不去帮王老板偷东西，村里就不会债务翻倍。翠花，你冷静点，现在打死他有啥用？安静，在派出所外吵什么呢？陈烨，对，我们可以找陈烨。只要我求他放过我，求他网开一面，我就不用赔这么多。对，我们乡里乡亲那么久，看在这么多年情分上，他肯定都会帮我们。就是啊，大家都是一个村的，他不能看着我们死。走。陈大发，你们是不是以为跑到这儿就没事了？告诉你们一个坏消息，王老板的资产已经被全部冻结了，他帮你们还的那些债一分都不算数。你们现在依然欠着我们赵总钱，现在全部跟我回去，老老实实干活。谁要是敢再耍小心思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不要，我不回去，放过我吧！求求你行行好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我再干下去真的会没命的。动手，全给我抓回去！有几个人跑了，怎么办？没事，跑不远的。先把车上这些人带回去，关好。等会儿再腾出手找抓那些。是。陈烨，小烨，帮帮我们吧！小烨，别搞我了，放过我们，求你了。陈烨呀，打断骨头连着筋，我们可是实打实的亲戚。小时候你在村里，那可是我们帮衬你啊。现在我们落难了，你不能这么绝情啊，小烨。我只是一时糊涂犯了错，你不能把我们往死里逼，还要让我们坐牢，让我们背一辈子债，你这是要赶尽杀绝呀！我们知道错了，小烨，你不出来，我们就一直跪着跪死在这儿，直到你肯出来为止啊！哎呦，我的老天！
姚安村的这群人还敢来闹事？你们先干着，我去处理点事儿就行。陈爷，你快去，果园的活放心交给我们吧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小叶，表叔错了，你救救表叔吧，救救我们姚安村吧！我跟你们没关系，别来打扰我。小叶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我们可是一家人，我们是同乡的一家人啊！一家人？当初你们那么对我的时候，想过我们是一家人吗？现在倒是说我们是一家人，晚了。小叶，求你了，大家都是同乡亲戚，别这么残忍啊！就是啊，小叶，你看在我们小时候都照顾过你的份上，拉我们一把，救救我们吧！我们真的不想回去挖矿了。小叶，我可是你表叔啊，亲表叔，我们是亲人，你不能对表叔置之不理呀！姚安村那群人又在欺负陈老板，咱们走！走，去保护陈老板！走！陈爷啊，你行行好，给条活路。不要脸！你们这群忘恩负义的人，也怕靠近陈老板！当初你们带人砸了陈老板的车，抢他的果园，把他心血糟蹋的一干二净的时候，怎么不想着是同乡啊？你们现在走投无路了，就来卖惨，真是不要脸！天底下哪有那么好的事情？赶紧给滚出夏娃村，这儿不欢迎你们！别脏了我们夏娃村的地！陈爷啊，以前是我们猪油蒙了心，可咱们好歹乡里乡亲的，你不能眼睁睁看着我们死啊！多谢乡亲们，有你们在，我很安心。陈老板，我们护着你是应该的，你带我们过好日子，我们绝不会让这群白眼狼靠近你。是啊，你别管他们，有我们在，他们没法对你咋样的。我真心待夏娃村的乡亲，他们便拼尽全力护着我，这份情谊远比那些所谓的亲戚靠谱百倍。够了，你们别再演戏了。小叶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们一次机会。是啊，陈爷，给我们一个机会吧。别对我们赶尽杀绝呀！就看在我们同乡的情分上，救救我们。别跟我说什么同乡的情分，那份恩情早就在你们那么对我的那天就已经断得干干净净了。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求你饶了我们，我们以后再也不敢了。你们真的会知道错了吗？只不过是因为要负法律责任，怕了吧？我们那是一时糊涂，看在乡里乡亲的份上，就放过我们吧。我现在的家人是这些懂得感恩，只拿4000块钱干1万块活的夏娃村人，
他们只拿了4000，却愿意为我拼尽全力，真心真意护着我。至于你们，根本不配跟他们比。从此以后，我们恩断义绝，互不相干。赶紧滚！别赖在我们夏娃村村口！就是，再不走打断你的狗腿！滚！少爷，别走！我真的求你了，饶了我吧！是我们错了，我们不该贪心，不该害你啊！是我们对不起你。我们彻底完了，陈烨不原谅我们，好好的亲戚亲情全被我们做没了。要是当初好好的听陈烨的话，我们哪能沦落到这下场？又要回到那个黑广场，这不是要我的命啊！你们的债务还没还清，躲在这里装什么死？还不回去干活？把他们押回去！您好，是陈总吗？我们这边看了你们新品种果子的品质，实在太棒了。我们想和您合作，高价收购一批果子。您看什么时候有时间签个合同？感谢您的认可，稍后我会让助理把排期发给您。能把这贫困的夏娃村建设到现在这副模样，简直让我大开眼界。陈烨，你不仅把新品种培育出了极佳的品质，还带富了一方百姓，你简直就是乡村人才的典范。领导过誉了，我们果园和夏娃村能得到现在的成果，离不开的是所有人的努力。我一直坚信，只要努力就会有回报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能有你这样的人才，就是夏娃村的福气。是啊，领导，有陈老板就是夏娃村的福气，没有陈老板就没有我们的今天。都别紧张，就像平常一样放松点。这一年的果园成果，现在向大家汇报一下：总产量、销售额、利润率、成本支出、净利润。我去，这么多！按照我们最初说的，每个月4000，已经结清。果园的盈利超出了我的预期，我将拿出一部分的利润作为年终奖分下去。果园现在的成效离不开你们每个人，所以很感谢你们。下面我念到名字的上来签字领钱。第一个李大福，大福叔辛苦你了。下一个李秀梅。
太多了吧？有了这笔钱，可以给我家修个新屋顶了。我存的钱加上这笔，或许够凑够买个小车了。到时候我能拿去娶媳妇儿。辛苦了。这笔钱本就是靠他们的努力换来的，这些成果是每个人应得的。接下来，我讲一下咱们村下一年的计划。陈老板，这奖金也太多，太实在了。这都是大家应得的。我们现在的产业稳定，只要大家肯踏实干，收入只会涨不会掉。活了这么久，终于领到一份踏实的钱，现在不用像之前一样，有上顿就一直在想着下顿从哪儿来，真是多亏了你啊，陈老板。咱们靠自己的技术，双手干活，以后的工资和奖金都会按时发，我们的日子只会更稳。再干几个月，这房子就能彻底翻新好了。到时候再攒点钱，咱家就能买辆小轿车了。真是太好了，日子终于有盼头了。跟着陈老板干啊，真是心里有底，干啥都有奔头。可不是，靠自己的双手挣钱就是踏实。村里现在哪儿都好起来了，多亏了陈老板。陈老板下班啦，吃过了没？要不要来我家吃点儿？不用了，大娘，您忙着。这就到了。陈老板，走路回啊？捎你一段。不用，就几步路。好嘞。夏洼村越来越好，眼前这一砖一瓦、一车一路，用他们自己双手实实在在垒起来，挣出来的新日子。我的路，既然这块地已经没用了，我们就把矿场扩大。这儿还有外面的村子，统统给我推平挖矿。明白，赵总，我这就去联系工人来办。这是怎么回事？
么会这样？他们是要断了我们的根啊！那是我的家呀！你们不能拆呀！我的家，我们以后该怎么活呀？赵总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你推了我们的家，是要我们的命啊！你们唯一能赚钱的地都没用，村里的人都没钱赚，还不如把这些没用的垃圾铲平，扩大矿场，赚点就越多。那你们铲平，我们家也得有个商量。你们还欠着债呢，这些都被查封了，跟你们早就没关系。造孽呀！好好的村子，怎么就走到这一步了？赵总，稀客啊！陈老板，好久不见，看这架势，看上去最近生意兴隆啊。托您的福，外面太阳大，赵总里面请。赵总尝尝。对了，陈老板，要去看看姚安村那些人职场教育课上的成果，保证让你满意。那等一会儿吧，我去交代一下工作再去。那我先过去，在那边等你。哟，陈老板咋穿这么帅？是要去哪儿啊？穿这么正式，不会是去相亲吧？行了，别闹，别瞎猜，我有点事要去办，你们做好我交代你们的工作。是，我们会完成好的。陈老板，这边请。陈老板，看看吧。都快点，没吃饭是吧？哎，陈烨，小叶，表叔真的知道错了，求你把山头买回去吧，这根本不是人待的地方啊！老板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要分红了，求你救我出去吧！买回去。表叔，当初可是你们非要抢走果园，说大家一起赚钱。现在赵总教你们脚踏实地赚大山的钱，你们反倒嫌贵。小叶，别走，求你救救我们吧！干嘛呢？给我回来干活，别想着偷懒！这边，拉筐狂满喽，拉走！看看我这筐，个头多匀溜。技术员，这批次的数据确认了吗？确认了，全是优果。你听，他们在喝酒。如果当初我们没有贪得无厌，那现在在那边喝酒吃肉的，
就是我们姚安村的村民们。赶紧吃，别耽误时间，快点干活！陈总工，我看过你提交的土壤改良报告，能把这片荒坡地改造成万亩高浇果园，这技术在全国都是顶尖水平啊！领导过奖了，技术只是基础，真正把这片地种活的是夏洼村勤劳的乡亲们。这糖度和品相比进口水果还要标准。陈总工，你这套种植体系完全可以在全省推广。从姚安村逃出来的时候，我以为的事业全毁了，没想到在最不被看好的夏湾村，我不仅找回了事业，更找回了人心。3号库再调20箱特级果过来，省城的收购商等着装车。收到，大佛哥，马上送到。快点！今天的订额完不成，谁都别想吃饭。凭什么他们就能过好日子？要不是陈烨、白眼狼，我们也能。闭嘴，赶紧干活，想挨鞭子了。什么声音？山体滑坡了！那边是赵总的矿场，估计是正常的采矿作业，不必惊慌。慌什么？就他那一小块，都给我回去！今天的订额一点都不能少！都出人命了还挖？你这是要逼死我们！你们欠着赵总100多万，不挖拿什么还？老子告诉你们，想死也得先把债还清！动静不对，立刻派人过去查看情况，安全第一。你快看那边，是不是省里来的大官？肯定是，刚才那么大动静，省里的领导绝对是过来查黑矿的，咱们的机会来了。机会？什么机会？就说陈烨把我们卖到黑矿场，天天我们。现在塌方砸伤了人，我们直接抬着人去拦车告状，省里的领导肯定会管。到时候不仅能不用还债，说不定还能让陈烨赔我们一大笔钱。就说他官商勾结，把我们全村人当奴隶使唤，省里的领导最恨这个。
愣着干什么？想出去，想翻身的，就按我说的做。派上老周，跟我们去蓝城考庄。领导，我们要告状，告陈烨官商勾结，把我们全村人卖到黑矿场当奴隶。真的假的？陈老板看着不像这种人啊。谁知道呢？知人知面不知心，有钱人背地里什么样谁清楚。就是他，陈烨。当初他说带我们致富，转头就把我们的地卖了，还把我们逼去黑矿场干活，一天打3顿。现在他方把人腿都砸断了，领导也要给我们做主啊！说我逼你们去挖矿，我倒想问问，我是拿刀架你们脖子上了，还是拿枪指着你们了？说我逼你们去挖矿，我倒想问问，我是拿刀架你们脖子上了，还是拿枪指着你们了？你把地卖了，赵老板逼我们的，你和他就是一伙的。地是我合法承包的，我有完整的土地承包合同，转让手续齐全，合规合法。至于你们为什么去挖矿，你们自己心里最清楚。领导，各位可以查。3个月前，这群人打砸我的冷链车队，哄抢价值120万的果品，还非法围堵厂区，造成巨额损失。后来赵总接手地块，依法向法院起诉索赔，是他们自己签了劳务抵债协议，自愿挖矿还债。你胡说，那合同是骗我们签的，我们不识字。合同是法务当面凶读的，有全程录像。你们不仅签了字，还按了手印。法院判决书、强制执行书一应俱全。我说呢，原来是打砸抢被人告了，赔钱赔不起才去骂矿的。合着是自己犯法了，现在来卖铲碰瓷儿，真够不要脸的。你放屁！陈大发，你少在这里颠倒黑白。当初你们姚安村是怎么合伙欺负陈老板的？当十里八乡没人知道吗？陈老板当初自己掏了1200万建果园，给你们开1万月薪，一天只让你们干4个小时，还包吃包住。你们倒好，不但不感恩，反而去抢人家的果子，砸人家的车子，最后还逼着人家交地。天底下有你们这么黑心肠的吗？就是你们自己贪得无厌，生生把这么好的果园给做没了，后来自己欠了债去挖矿，现在看陈老板发财了，反过来倒打一耙，你们还要不要脸？我就说嘛，世上哪有这么狠心的老板？原来是一群养不熟的白眼狼，真是活该。拿人家1万的工资，还抢人家的东西，现在遭了报应，居然还有脸来这里告状，真是不要脸到家了。各位领导好，我是赵氏中的负责人，听说有人在这里造谣诽谤我公司，我特意过来送点材料。这是姚安村民聚众打砸、非法围堵我司项目的完整监控录像、公证书，以及法院出具的民事判决书、强制执行确定书。经法院依法认定，陈大发等27人需赔偿我方经济损失共计165万元。这是双方自愿签订的劳务抵债协议，签署过程全程录像，不存在任何胁迫。协议明确约定，以采矿劳务报酬抵购债务，多退少补。陈村长，当初签字按手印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你愿意用劳动赎罪，怎么现在转头就成了我们逼你了？搞了半天，原来是真的。自己犯法赔钱，居然还敢跑来碰瓷儿，真是不要脸！不止这些，这几位本事可大了，前脚刚欠着债，后脚就伙同外人偷陈龙宫的核心农业技术拿去私自滥用，
把上百亩地搞成了毒地，造成了几千万的生态损失。还有这事儿？是，他们偷了我留在姚安村的第1代实验配方，没有中和剂就擅自大规模使用，导致土地严重钙化酸化，至今无法复耕。相关涉案人员已经被警方立案了。不是，是王老板让我们干的，我们什么都不懂。这是警方出具的案件通报，陈大发、陈大力两人因涉嫌侵犯商业秘密，已被取消保释，近期将正式提起公诉。除了民事债务，他们还要承担刑事责任。我的天，又是傻又是偷技术，这哪是村民，这是一群强盗啊！活该，这种人就该好好治治。我本来还以为是企业用工不规范，没想到真相是这样。你们聚众哄抢，损毁他人财物，本身就是违法行为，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人家陈烨带着钱回来，一心想着带你们致富，给你们开高薪，提供好条件。你们不知感恩，反而巧取豪夺，背刺恩人。现在落到这个下场，完全是你们咎由自取，活该。你们想通过拦车闹事、恶意碰瓷来逃避责任，打错算盘了。陈重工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你的技术和人品，我们都信得过。省级示范项目，我们全力支持你。谢谢领导信任。真不要脸，连带他们发财的恩人都害，活该！就是这种人，就该让他们穷一辈子。完了，全完了。小叶，表叔错了，表叔真的知道错了，你跟领导说说，饶了我们这次吧，我给你磕头了。陈老板、陈总工，我们再也不敢了，求你跟赵总说说，别让我们去挖矿了，我们给你当牛做马都行，求求你了。滚开！别脏了陈老板的衣服。当初你们联合起来赶他走的时候，怎么不想着今天？现在装什么可怜？路是你们自己选的，当初你们砸我果子、抢我果园的时候，就该想到有今天。都给我老实点儿，带走！耽误了半天工期，回去全部加倍补回来。放开我！我不去，那矿井会死人的！我不去，我死也不去！都怪你，都是你这个丧门星出的馊主意。现在好了，债没赖掉，还多了官司，你害死我们大家了。怪我，当初去地里抢果子，去路上拦车的时候，你张翠花不是最积极，现在出事了就全推到老子身上。就是，当初商量着去偷陈烨公司配方数据的时候，你也是同意的，现在装什么好人？我就是不能得罪陈烨，你不要
家没了，地没了，连祖坟都被人推了。要不是你这个村长带头作死，我们能落到这步田地，都是你害的！你还我血汗钱！吵什么吵？都歇够了是不是？给老子起来干活！今晚所有人通宵，把白天耽误的战量全给补回来！下面有请本项目核心负责人陈烨先生上台发言。各位来宾，大家好。我们这套技术，核心是通过生物改良剂激活土壤活性，不仅能让低产田增产300%，更能修复受污染的退化土地。你看，陈老板站在台上，真给咱们下村长脸。是啊，当初谁能想到，咱们琼山沟也能登上省城的大舞台。未来，我们将让更多的荒山变金山，让绿色铺满每一片土地。谢谢大家。快看，是陈烨，咱们村的大功臣上电视了。好小子，真给咱们夏娃村长脸啊！当初要不是陈烨坚持改良土壤，咱们现在还在啃树皮呢。那群姚安村的蠢货把这么个金凤凰给赶走了，现在指不定在哪哭呢。我省青年农业专家陈烨带领团队攻克土壤改善难题，带动夏娃村实现整村致富，成为乡村振兴标杆。夏娃村居然真的富了！凭什么是夏云村？本来这些都是我们的。都看什么看？皮痒了是不是？赶紧干活！陈老板，你看，咱们村现在是越来越好了。是大家一起干出来的，以后日子还会更好。看什么看？快走！想死是不是？土地不会骗人，人心也不会。你撒下贪婪的种子，就只能收获深渊；你付出踏实的汗水，才能接住命运的馈赠。查清楚了，塌方是他们违规作业、私自关停支撑闹出来的。设备损失、停产损失、矿石损耗，全算您出。连本带利加违约金，总计1800万，平摊到每个人头上，利滚利下去，子子孙孙都还不清。赵总，塌方是天灾啊，跟我们没关系，这账不能算我们头上吧？天灾，监控拍得清清楚楚。1800万，1分都不能少。1800万，你们讹人，这不可能！讹人，法院判决书已经下来了。要么好好挖矿抵债，要么现在就送你们进去坐牢，债务照样由你们老婆孩子接着还。
彻底完了。都怪你，非要偷懒，说关一会儿没事的。怪我，这车不是你亲手关的吗？赵总，求您了，这是我们的祖坟啊，不能推。我们以后肯定好好挖矿，加倍还债，求您高抬贵手。你们欠的钱，挖到死都还不上。推平这里扩建矿场，产出矿石抵扣债务，已经是给你们留脸面了。不能动，动了祖坟要遭天谴的，你们一定会遭报应的。遭报应？你们这群穷光蛋也配说这个？给我动手！朱总啊，是儿孙不孝，是我们亲手把家败光了。家没了，祖坟也没了，我们什么都没了。大家不要急，按顺序登记。陈总工正在里面开专项会，都会安排的。陈总工，你这套生物改良技术现在全国都轰动了，20多个省份发来合作邀请，农业农村部都点名要推广你的方案，优先对接盐碱化、沙化严重的地区，技术标准统一输出，团队由我来组建。李大哥，您跟陈总工是同乡吧？能不能帮忙引荐一下？我们那边上千亩荒地，全指着陈总工的技术救命了。客气了，陈总工忙完自然会见大家，只要是真心做事的，他都愿意帮。从寸草不生的荒山坡到硕果累累的万亩果园，从深度贫困村到全国乡村振兴标杆，陈烨团队用技术创造了农业奇迹。这套方案即将在全国落地，将造福千万农户。陈烨，这是中科院土壤生态研究所的特聘函，国家筹建土壤修复国家重点实验室，特聘你为首席科学家，主攻荒漠化与污染耕地治理。领导，夏洼村的深加工产线才刚起步，乡亲们也刚摸透标准化种植，我现在走实在不放心。放心，组织上早有预案，院里同意将夏洼村设为永久示范基地，核心团队留守，你定期回来指导就行。国家需要你的技术，也不会让你辜负这片土地。好，我服从组织安排。陈老板，大家伙都听说了，去北京大科学家那是天大的好事，我们都支持你。就是陈烨，你教的技术我们都记在脑子里了，果园和产线由我们守着，你放心去干大事儿。拿着，这是大娘刚熬的姜枣糕，北京天冷，过去后可得注意身体。好，我去，大家放心，我每个季度都会回来，夏洼村永远是我的家。一路平安啊，陈老板！从姚安村的泥沼走出时，我只想守住自己的技术。如今在夏洼村，我守住了人心，也终于迎来了更广阔的天地。
小叶，去年咱们产业园出口营收破了3000多万，现在村里人人有活干，再也没人外出打零工了。慌着，可惜了。他们2口子的债滚了一辈子也还不清，现在连子女都不肯认他们，真是自作自受。土地从来不会骗人，撒下贪婪得到的是荒芜，付出汗水得到的是丰收。技术能修复土壤，却修复不了人心。我们能走多远，从来不在于地好不好，而在于人真不真。踏实做事终被后代，心怀善意终遇同路人。土地不亏人，人心不负人。